气泡清洗机，这是气泡清洗机的电机啊。这是我们那个调速的，调速的是这个顺时针方向调是慢啊，然后逆时针方向调呢是快。这个啊，这个是调速的手柄啊。然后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开关啊。第一个是网带开关，按一下，然后就是网带开始那个运行。这一个呢是我们这个循环水泵，循环水泵。然后第三个呢就是我们那个漩涡气泵啊，漩涡气泵呢那个气啊就从这个管道里面，然后一直进入我们那个机器里面，这在网带的中间啊，这是会那个发生气体，然后这是高压频淋的啊，然后这一个呢，这是我们那个循环水泵，这个水呢是从这里面啊经过这个孔，然后到达我们一个过滤网，这个过滤网都可以提起来的，这个可以便于清理，然后再通过这个呢，我们就通过这个水泵啊，然后连接到我们那个喷头啊，整个的喷头往下喷水，基本上这个原理就是这样，其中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是溢流口啊，就是水多了之后啊，我们是有个溢流口，基本上就是这样，